骑士战队。小奈，小奈，小奈，怎么了？你先来一下，你先来一下。这一箱子里面有很多那个龙的鳞片，你就直接做装吧。啊，肚子哈比，龙鳞装比较强啊，比较耐用。小奈刚刚发现那个不得了的东西，我们去跟他解释一下。小奈，你没有关门哦。啊？小奈，虫虫。虫不见了。可是我刚出门的时候他还在啊。你有没有关门？有啊。他现在是会自己开门爬出去，是不是？看来会。好像是。我就跟你们说，虫关不住嘛。这个找不到没关系啦，这个给你啦。原来你有蛋哦！小奈中间那么多次没来，结果他早在几次前进度就已经大幅超越我们了。小奈小奈是红色的龙鳞装，好好看哦。对啊，红色真的好好看哦，好帅哦。本来就有一颗蛋的，只是我很不喜欢蠕虫而已。我只是很讨厌它而已。难怪你刚开门就不讲话，难怪你刚开门整个不讲话。法师，那我们要把它养在这里吗？我把沙换掉。反正我就先关在那里哦。等一下，这个红色的龙鳞装真的好好看哦，谢谢。对啊，它的虫在水里啦。啊，对啊，你看我就说虫会在水里嘛，就有屁还不相信呢。法师怎么办？好烦哦，你们为什么养一只会在地底下钻的，很难抓怎么会不见？很正常吧。我上哪里找的啊？法师他不见了。哦，养一只这个这么累。好啦，那你们忙一下哦，我去打个食物喂我的龙啊。快，要可以顺便一起喂吗？可以可以，我就跟你说，我打食物比较多，我去帮你们打，你又有意见。那我先去孵哦。好啊，你先去孵啊。小奈，你知道怎么孵蛋吗？我知道。等一下，你们现在谁有空？谁有空？你有空的定义是待命一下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，要干嘛？因为我看到一只龙在地上休息。啊，他又想劈龙。我要去揍他了。我冻住他，我冻住他了。我看到了，哎呦，那烤兔肉了啦！等一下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好可怜啊，怎么死掉了？好可怜啊！倒了！先灭火！我想要这个抽血。那你就抽啊，你就抽个一两罐，剩下拿皮啊。不然你就把它全部抽干也没差，你就多抽几瓶吧，没差，反正鳞片家里一大堆啊，你可以直接抽血啦。这个先给你们拿去做那个好了啦，龙屎啊，你们拿去做啊。火龙剑怎么做啊？啊，就龙剑加火的血啊，火龙血啊。龙剑，我有点忘记是拿龙之骨吗？拿那个一根凋零骨放下面，然后两根龙骨放上面，跟剑的做法一样，只是换成骨头。来，再来个欧气爆棚吧。然后这边有烂透了。然后干嘛？骨头四组半够了吧？啊，够，很够很够。跟我说什么？谢谢。哎呦喂！耐久三那么赞，为什么今天附魔？等一下，上次附魔运气不是还不错吗？你多心了。那是上次，继上次的欧气应该要来个风力士，然后什么击退啊、掠夺之类的吧？瞬间移动，噗！你想太多了。噗噗！有是不是？可是火焰剑本来就有燃烧啊，我附魔又附到燃烧是要干嘛？燃烧烧，燃烧烧。然后拿去啊啊你要给我做是不是？你的骨头，你有没有靠？你是垃圾场搬回来的、喔？垃圾场不能有这种东西。你等一下，你刚刚是去挖人家坟墓吗？你才挖啊！太多骨头了吧？我靠，这怎么办到的、啊？我刚刚说没有，现在跟你有意见。不是，你这骨头多到太夸张了。吃，你给我吃！小孩吃不下就打开他的嘴巴，硬塞进去。啊？填鸭？谁叫龙在叫好？我家大家的龙马都出来了，就你在那边睡觉。阿屁啊，你不出来玩哦，我要骑出去玩哦。你要那么无限给我付啊，我在那里找无限、啊。好了，我帮你看一下好了。
帮我找一本书也行。哇，他讲的农业，他直接跟我说，欸，你直接帮我找一本无限的书，无限的书讲的随便都有一样。耶，有啦有啦，我可以付到无限欸，你要给我多少？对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你应该还没按吧？还没啊。你看看这个是不是？哇，欸，垃圾垃圾人欸，怎么了？他自己做龙骨长弓啊。哎呦，怎样吗？龙骨长弓是怎样？我的。欸，龙骨长弓。欸，这样我看能不能连带附到什么东西好了。你觉得会只有无限吗？对。哇，欸，我觉得是不错啦，但是你要出多少？我出一把弓给你。好，那你给我一把龙骨长弓。哎，欸，你要给我这个。哎，欸，好啊，好，这个给你。火焰跟无限，你这教学敢拿给我？已经不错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我弓很矮。我可以看看龙骨长弓长怎样吗？你这样。哎呀，自己，哎，他这啊爆掉了，铁针爆了。爆了。哎，我连我的弓想拿回来几乎都没有，他直接合成了。好帅哦。哎，欸，这个是我带在身上要修东西的，结果现在我又赔上一台了。欸，完全没有机会把我的东西给。啊哦，欸，又没有关系，你不是要给我吗？啊，你给我点。是没有吧？我好，我再帮你付一把，我再帮你付一把。不要。那不要，那就走嘛。哇，哦，龙骑士战队。哎，欸，这个钓竿勾住人会不会一直飞啊？哎，okay. 龙，欸，骑士战队啊！天啊，好帅哟，哦！哎，欸，只有你的是冰龙哎，欸。对对啊，就你不一样。不要霸凌我。反正就去海边找看看啊，他不是就在海边吗？其实我已经不知道你们在哪了。哎呦，摇都会飞不起，他都自己飞。哎，欸，不是那个海龙也跳太高了吧？你要不要摇？他跳到打到你哦。没有，是没有，可是差一点点啦。哎，欸，我找到那个独眼巨人的洞了。等一下，你们有弓箭吗？先用弓箭把他眼睛射瞎。啊！我要射了，哦！好，在哪里？但我还没看到他。你们下去试试看啊！我在上面等你们。哎，欸，他看的距离很远，你确定吗？你要这样子吗？底下有枯弓哎，法师。飞机哦！哎呀，你们去体验看看吧。给他咬，给他咬，咬就给他咬看看。为什么啊？为什么会有这种人叫我去给人家咬啊？好，给他咬看看，咬我啊，笨蛋！他是不是会踩我啊？哎，欸，会吗？你在？我看你原地啊。哎，欸，他也太可爱了吧！他是皮老板吗？哎，你靠近点了，他不会咬人。他爱上他了。啊！不会咬，他就是不咬。他咬我！有口气哦。我想说，他怎么那么可爱，跟皮老板一样，马上把我抬起来吃了。看起来好好玩哦。啊，抱歉。我要动他。好，动他，动得住吗？我没办法动作哎。哎，欸，他把你抓起来吃了。他要揍我。冻住了，哎，欸，冻住了，冻住了。看起来也蛮……哎，欸，还跳舞哎，欸，哦，是了是了是了，捡东西。哎，欸，他到底是金羊毛还是黄色羊毛啊？金羊毛一定是金羊毛。他直接把人家的毛剪啦。黄色羊毛哎，好垃圾。哎呦，好垃圾。哎，欸，屁孩。我想要出气，我也要。好。出不气。屁孩，你要不要吸金？你们要吸金吗？过来啦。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。不是啊，真的有经验瓶啊，小奈过来，可以把这边的羊杀死吗？我想要肉哎，欸。好啊。你到底不是啊？这些羊我们又不可能带回家。不是，也是啊。你看到的东西就想弄死。不是你，你只是因为我想弄死他反对，你不是因为要考虑他的生态啊？你只是觉得我弄死他很讨厌而已。你是不是只是觉得我弄死他很讨厌？嗯，那就对了嘛。你看你是为反对而反对。会把人家抓起来吃掉，真的很好笑。他刚刚要吃我的时候，他还用那种情有独钟的眼神，而且重点是他那个眼神看起来超像皮老板的，欸，在天上应该不会被美人鱼吸了吧？难讲。看你飞多少？哎，我哎，欸，火烤美人鱼，火烤美人鱼，好吃哇！哎，欸，火烤美人鱼两只，怎么这种人啊？在上面用龙喷火去烤，对啊，看你汤了吧？谢谢你的观赏，还看得开心吗？喜欢的话记得给我一个 GP 哦，也欢迎按赞我的粉丝团，锁定我更多动态。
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